好，在冰箱静静躺了一个晚上的这个味噌腌白萝卜好了之后呢，我们要怎么样来把它再发挥一下哈，让它变成一个可以宴客的菜？哦，这个就是昨天晚上做的，然后隔了一天就是好香，我好爱这个味道。我觉得其实是蛮传统的味道，白萝卜其实是超搭，超搭的，超级搭的，而且我觉得好方便，因为因为我就是昨天晚上11点多做的。可是老师，像这样的一个汤汁啊，那就是说这样的一个，不可能全部都放下去吧？不可能，待会儿是不是会那个汤汁会剩？对，那这汤汁怎么办？我觉得丢掉好可惜啊。对，这汤汁有问主持人很聪明，就是有做到，就是其实我们在做这件事情啊，其实我们在做渍物，其实最重要的是那些汤汁，那些汤汁就可以做成火锅汤底。好，那我们现在要做一件事，就是我们怎么样用刚刚昨天做的那个腌萝卜，味噌腌萝卜去变化一道一个主菜。然后我们刚刚的那个腌萝卜呢，就是在拿出来腌完大概是半天之后呢，就把它切丝。我们大家直接把它切丝，这是我刚刚已经切好的切丝的状态。我可以吃一块吗？可以吃吃看。好脆。对，因为昨天有去水，昨天晚上。好，那我们就是先下油，也不用太多，因为其实鸡皮本身已经会有油脂了，所以我们就不需要。因为现在的这个鸡肉，不管是饲料鸡的仿鸡哦，油真的很多，所以我们在做鸡肉料理的时候，油千万不要放多。对，其实不太需要。然后我觉得女生还是要吃油，女生不要害怕，不要害怕吃油，不要因为怕胖就不吃油啊。我先把鸡皮的部分先炒一下，但是其实。因为有些人都会先炒洋葱，但是我先把鸡皮它的香味先出来，然后我洋葱才下去。那其实现在的人都蛮流行，就是一锅到底，就是我今天在做这道料理的时候，我是不是不用洗锅，其实就是一锅到底的逻辑这样子。然后最近有像这几年的食谱都在讲一锅到底，就是我旁边煮什么，右边煮什么，然后我就不需要很多的锅子切换，有没有？就是一锅到底这样。你下的洋葱我也很好奇，为什么你叫洋葱妈妈？我怎么叫洋葱妈妈？其实我们团队呢，就是叫酸女孩团队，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一个昵称，我们都跟食材有关系。我叫洋葱妈妈，是因为大家跟我炒在一起的那一道菜就会有甜度，所以就是洋葱就是一个在食物带甜的特性。台湾的这个料理呢，是已经闻名世界了。那台湾其实它的产地啊，就是说农产品真的非常的丰富，一个这么小的岛上它可以生产出来，我觉得台湾的农业真的非常的了不起。其实我觉得今年的 COVID-19 其实是就是我觉得对大家是就是我觉得我们大家可以多花点时间在家里煮，然后大家有机会可以多去台湾各地观光旅行，去理解每一个在地它的物产跟它的特性，我觉得这是一个我觉得我们可以往内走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契机啦，我只能这样子讲。我们现在炒到差不多，对，我们刚刚也加了盐，所以我们现在可以再做一件事，把我们之前昨天腌好的萝卜把它切丝放进去。好，那我们现在做一件事情，就是把我们昨天做的那个腌萝卜的味噌汁的汤汁把它放进去。但因为其实味噌它其实是有一定的甜度，有没有？嗯哼，它有一定的甜度。然后我们再加一点水，因为我还是不希望它太甜，因为其实我希望小朋友吃比较健康一点点。因为我们刚刚的腌萝卜，大家可以记得一下，我因为味噌它有一定咸度，所以我必须加一点糖去 balance 它的味道，对不对？所以我就会把它加一点点水，让小孩吃的比较健康一点点。那我觉得这道料理当初的发想是，我想了，就是我大概在。因为做了那一道，然后我就开始去延伸，在想我家里可以怎么样去变化，所以我是从这个概念延伸出来的。然后我就延伸成有一道菜跟一个火锅的概念，然后它也可以加豆浆变成一个豆浆淡淡锅，再加一点辣椒，就叫做淡淡锅的火锅。刚刚跟老师在聊着，因为今天其实我们这个做的料理是非常简单，那就家庭主妇就一定可以完成的。就跟大家聊一聊啊，就是说这个节气，然后还有我们在什么样的季节要吃什么样的菜。也可以请老师来跟我们分享啊，就是说，我们常常都说，秋天是属于比较燥的季节嘛，所以秋天的时候，我们要吃点什么？像栗子，他们就说很好。对，
对不对？秋天吃，我们刚刚讲的山药，山药、木耳、白木耳都可以，因为秋天其实是最容易怎么样干燥嘛，所以老一辈其实容易咳，然后小孩子的鼻子黏膜都会常出现问题，所以你要吃些滋润的东西，所以滋润的东西其实就是山药是非常非常滋润，然后白木耳也非常的滋润。所以为什么会什么白木耳甜汤，其实你会发觉在秋天开始开始出来莲子啦，对，没错，莲子，对，然后牛蒡也是。那这些东西其实只要秋天根茎物的植物呢，其实基本上它可都非常适合跟味噌一起去做腌制的动作。所以老师刚刚的意思是说，哎，比如说像山药啊、南瓜呀、这些东西我们都很适合在刚刚味噌，我们用白萝卜，我们也可以用这个来代替，全部都是替代，做法也差不多，差不多不会有太大差异。家庭主妇或者是父母现在要进入厨房料理，最大的关键点就是你要让它变化速度很快。另外一个备食材不要太复杂，因为这样他才有时间为孩子做饭。因为我们现在人太忙了，我们光备食材不知道在忙什么，对，不知道在忙什么。黑起锅了吗，老师？黑起锅了，对，感觉好好吃哦。对，其实最简单的食物就是好好吃的，对。而且我觉得好像也没什么油烟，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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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我觉得，因为我们刚也是用鸡皮取代鸡那个油渍，然后我们刚刚的咸度其实就是最简单的咸度，对，非常简单。好，我们来今天呈现的这个呢，如果体质比较寒的这个观众朋友呢，我们也可以加一点姜丝，对，啊，就是说把这个白萝卜跟姜，它做一个这个比较温和的这个料理。好，那姜跟我们的味噌也非常的搭，也非常搭的哈，所以这个味噌料理呢，就是说，戏法人人会变啦，对啊，就看说，哎，大家怎么样去做一个那个搭配。那今天这个如果要炒双酱肉，应该也是 OK 吧？可以啊，因为其实就是把肉做变化就好了，因为真的很简单。然后刚刚主持人有讲到，其实我觉得姜也是一个提升新香的一个方式。那我其实有自己试过，黑胡椒、白胡椒都非常非常适合，就再增加一些，就是看你。那有时候家里小孩比较不吃辣的话，可以就是可以做一个像这个版本，就是我们家小孩是不太吃辛辣的，就最安全的版本。